早教穿衣纽扣，配备4个4色穿衣板，大小厚度适中，30张色彩游戏卡片，挑战丰富，内容多样，30颗5色纽扣，色彩亮丽丰富，以及4根全棉柔软棉绳。孩子们首先挑选一张游戏卡片，在衣服板块上利用棉绳参照游戏卡片上纽扣的颜色排列顺序进行穿绳排列，通过观察、思考和行动完成穿搭，在玩乐中锻炼孩子小手的精细动作，培养孩子的专注力，在玩乐中快乐成长。